主料：猪肉片250克，胡萝卜80克，圆葱40克，面粉500克，水265毫升，酵母5克。辅料：花生油、盐一勺，酱油3勺，鸡精一勺，料酒一勺，五香粉一勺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面粉、酵母和水合成光滑的面团，放到温暖处发酵两倍大小。发酵好的面团在表面戳个洞，洞口不会缩，就证明面发好了。准备好胡萝卜一个，圆葱一个，圆葱剁碎，胡萝卜叉丝，放到盆里备用。肉馅放入盆中，倒入适量酱油，搅拌均匀，腌制一会，这样肉馅会更入味。拌馅要朝一个方向打，然后一边打水一边加水，不能一次加很多水，看到馅有了光泽感后就差不多了。接着再加入圆葱、胡萝卜、花生油、适量盐、鸡精、五香粉搅拌，也不要改变方向，把发酵好的面拿出来，放到垫子上，搓成长条形，用刀切成均匀的剂子。擀包子皮的时候，中间要厚一些，周边薄点，因为如果中间太薄的话，包子熟了后会掉底，就是包子底容易掉下来或者破裂。把包好的包子放入蒸锅中，醒发20到30分钟，盆水下锅，大火25分钟。蒸好的包子，烹饪技巧：调馅的时候一定要朝一个方向打，不能换方向。馅料一点点加水，一边打水一边加水，不能一次加很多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